今天台上非常难得，你看场上有我贺龙、乔瑟夫、酸酸还有俊，今天撒泰尔系统只差最难笑的没上台。我在欺负马克了哈！闭嘴啦，难笑爱哭。到目前为止，这个场上出现过攻击同志最重的字眼叫什么？叫玻璃。玻璃，我上次听到这个词的时候，乔瑟夫的奶奶还在扒汉人的头皮。像蛇丸这样的身材就超棒的啊，跟他打炮就等于在三 P 耶。观音坐莲会变成泰山压顶，老汉推车会变成老汉推坦克车，然后还有那个什么火车便当，哦，他会把它吃掉。去年创作者年会上面，阿迪穿着婚纱进场，让我学会了一个全新的英文单字。哎，阿迪，你穿着婚纱的那英文单字怎么念去了？婚纱那个 wedding dress， disgusting。最后还是要跟我们莎莎打气一下。平常呢，你都是透过影片还有我们的留言，应该很少像今天一样有这么多人敢当面骂你。如果以上内容呢有让你感觉到不舒服、恶心、想哭、想吐的话，没关系，你随时告诉我们，我们大家都很开心的。今晚阵容很豪华啊，你看，艾丽莎莎、俊、蛇丸、阿迪，到底是喜剧秀还是低卡黑特大集合啊？一个礼拜的开销要88,000，到底买了什么？橄榄油吗？喝了那么多油，我看他排出来的不是石头，是他的脑。上一个 YouTube 来讲，我们的质押就是有高有低。很多酸民说我贺龙是高制作低观看，那阿弟就是高订阅低观看，蛇丸就是高体脂肪低能儿。乔瑟夫是高山族低彩度肤色。那莎莎呢？莎莎是高学历低情商的笨蛋，还有公主病爱乱讲话的疯女人。你是不是跟我交往过？今天台上非常难得，你看场上有我贺龙、乔瑟夫、酸酸还有俊，今天撒泰尔系统只差最难笑的没上台。我在欺负马克了哈。闭嘴啦，难笑爱哭。脱稿看你们俩。排除我啊，你还剩谁啊？